你以为我会放过你？你以为我会放过你？我就先斩断他手脚，让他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 别杀我，谢谢，我是被逼的，我是被他逼的。各种阴险，各种阴险，姐姐，各种阴险，我被你这个阁主之外，是我连月玄仙，我该死。可是姐姐，我是你亲弟弟呀，还有阿娘，阿娘在天之灵。别看替阿娘，我来人间一遭，最痛恨的就是。 客气什么？